一号片酬8000万。朱总，您这也太贵重了。我真的要生了。你别看我岁数大了点吧，可是我这脾气。哎，朱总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哎，朱总，朱总，朱总，你怎么了？你这个老色鬼，你这不是毁我吗？怎么前世啊？你不是说过吗？无论我发生什么事情，你都会跟我在一块的。我不可能跟你没黑过，自己收拾烂摊子吧。我喜欢你。什么都不用说，你说什么我都相信，我会为你出庭作证，如果法官不相信的话，你就说这一切是我做的。方言，没有我喜欢你，没方言，方言。